大家好，我是末端，欢迎来到科技闷心语。这期讲2个简单易用的插件，以及一个网络安全的工具。到达 Chrome Store， 第一个搜索一下这个 TemperMonkey， 中文也叫油猴，它是免费的，点这个按钮就可以安装，安装就能用。它是用来做修改的，但是它的功能不仅限于修改，而是提供了许多开挂一样功能的合集，评分不错，用户也很多。第二个是这个 Auto Refresh， 它是免费的，安装就能用。它主要是干嘛的呢？它主要是设定时间，帮助自动刷新页面，进而进行保活用的。接下来看一下这个免费，没有任何限制，天天都有更新的网络安全工具，也就是这个东西。使用也很简单，点一下下载，目前只支持 Windows， 下载安装就能用。当然了，虽然它是免费没有限制的，但是它还是有一些潜在的风险，它的官网也已经把风险都列在这里了。这期讲了3个，一个是油猴，一个是自动保活的 Auto Refresh， 一个是这个永久免费的没有限制的网络安全工具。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试一试，请点赞订阅支持我的创作，谢谢。